今天你泄完压力，来要更换下一瓶冷媒或止漏剂，先把 L 低压管的快速接头往上拔除，更换好下一瓶冷媒或止漏剂，再接上汽车 L 低压管。切记换下一瓶开瓶器一定要卡稳，这个时候才是密封状态，不要急，不要急，所以我才叫你们先拔除，不要急，快速接头再接回 L 低压管，这样就不会一直泄气，因为这是一体式的来，那我们来使用这个 L 低压管的快速接头，你现在看到这个样子。你收到这个样子，这边有露出来一点点，这有露出来一点点，这是正常的状态哦。你不要以为这个是往下的哦，那个是一般的，我们这一个是专业级的快速接头，本来就长这样了。你接上去直接往下压，它会咔一声，你拿着直接往你的 L 低压管咔就下去了，它这一个蓝色会往下咔卡住，这样懂吗？那上来的时候很简单，拔除就是把这个蓝色，你这样往蓝色往上咔就拉起来了，好不好？下去是咔一声，上来是把这蓝色往上提。所以很简单，你在汽车接好之后往上提这蓝色，它就一起起来了，好不好？所以非常简单，这个就是转泄气的部分，这个就是接快速接头，所以这部分你把它重新看完，来回操作，拔除换一瓶泄气，拔除换一瓶泄气，看压力，控制在压力值30至40之间，所以全部的冷媒止漏剂跟冷媒全部灌完之后，开始泄气，泄到40，拔除就 OK 了。